嗨，欢迎回来，我是驴子。最近扫地机器人市场真的是完全呈现大乱斗状态啊！只要是良性竞争，最终得利的终究是消费者。我们呢，只要乐见其成就好了。而在我面前的这台机器人，就完全可以说是大乱斗时代的成立之作。它就是科沃斯最新登场的 T30 Pro。T 系列一直是科沃斯主打亲民定位的全能扫拖机种，更上去就是 X 系列了。T 系列的开价过往大约都落在25000上下。X 系列只会到35000左右，所以 T 系列本来就是更亲民一点。但是这次的开价不只是亲民，而是真的有惊喜哦！官方开价只要19999。那问题就来了，19999，你能买到什么规格呢？依照惯例，我们就先来看这台科沃斯 T30 Pro 的主要亮点。首先看到基础规格，吸力就已经非常猛了，这次直接来到11000帕的超大吸力，机器人破万帕的时代正式来临。第二，在滚刷上 ，T30 Pro 也首发了科沃斯全新的 V 型防缠绕滚刷，搭配上滚刷内侧的双齿梳设计，可以减缓毛发缠绕，效果如何呢？我们稍后会来测。第三，拖布功能上 ，T30 Pro 不只维持了大家喜欢的旋转拖布，还有，你看这个拖布，没错，它伸出来啦。T30 Pro 这次也加入了全新设计的无极悬停机械手臂。那什么是无极悬停呢？我们等一下会详细解说，讲到你听懂。第四 ，T30 Pro 采用了 LDS 加 3D 结构光加针对贴边策略最佳化的新一代路径演算法，并且透过红外线摄影机可以看到，除了 LDS 和 3D 结构光之外 ，T30 Pro 在机身两侧又有独立的感测模组，帮助机器人可以做到更稳定的贴边清洁和避障。第五个重点，看到基座 ，T30 Pro 同样拥有包括自动集成、自动帮机器人的水箱补水。没错 ，T30 Pro 也补齐了 T20 Omni 的遗憾，这次在机身内加上了内建水箱的设计，并且会加入热水哦。再来第六个重点，依照惯例上热成像。没错，这次 T30 Pro 的基座也支援热水洗拖布的功能，并且提升到70度的高温清洗拖布。另外，基座除了有水箱板之外，这次 T30 Pro 也有上下水模组可以安装使用。第七个重点，基座同样也有自动热风烘干，并且底部的整个清洁盘也可以整个拿出来清洗。我个人还是比较偏爱可以拿出来清洗的设计，尤其是有毛小孩的家庭，底座容易卡毛，拿出来冲一下就干净了。好，讲完重点规格，可以看到 T30 Pro 就是一台整合自动集成、自动70度热水洗，然后换上破万帕大风机，还加上机械手臂拖地模组，全部重点功能集齐的一台扫地机。过往这样的规格，包括上一代的 T20 Omni， 至少都要开在25000上下的价位带。T30 Pro 开在19999，这个价格是真的漂亮。再搭配上平台的优惠、信用卡回馈，大约落在19000上下没问题。至少到目前为止，台版同价位大概都只能买到过季的机种。目前规格最好的就这台，只要在2万内入手，价格都算非常漂亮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既然都说是高阶超值定位了，那肯定还有不及旗舰的地方。那究竟要选 CP 值很高的 T30 Pro， 还是直上旗舰机种呢？在帮你的频道到底有多强，实测了才是最准的。本频道存在的价值就是详细体验，告诉你实际的表现，不要看便宜就买啦，选择最适合你的产品才是重点。今天这期节目，我们再次更新了15项地狱测试，测试全程录影，结果摆在眼前，优点缺点一个都不放过。对了，帮你的扫地机器人社团已经破了12000位版友加入了，感谢大家支持。这个讨论区我们会专注在台版扫地机器人的选购和心得上，扫地机器人的最新优惠也都会及时更新在社团里面。现在讨论区已经破了12000人，不管你是要买、想买还是已经买了，现在就直接扫 QR Code 加入台湾扫地机器人讨论区吧，或是直接看资讯栏或置顶留言就有连结喽。还是先从基础上能看起，科沃斯 T30 Pro 同样采用圆形设计，搭配上 LDS 以及 3D 结构光定位的机种。我们也实际测量，包含 LDS 模组的厚度大约是10.8公分。本体配有成盒以及内建水箱，这个水箱是藏在机器人里面的，出发的时候就会自动把水箱补满，所以你不用去管它。在拖地的过程，系统就会自动补水，保持湿润。上盖采用磁吸设计，打开了这里就是成盒。有一点要注意，就是这代并没有成盒检测提示，所以有拿出来一定要记得放回去哦。但是 T30 Pro 本身就有自动集成的功能，你平常应该是不太有机会把它拿出来，所以倒是还好。而旁边这个白点点，没事不要去按，按下就会重置网路。翻过来看，这台最特别的地方就是 T30 Pro 加上了机械手臂，
也就是贴边拖布的设计。不过相较起过往的方案，科沃斯改良了手臂模组，硬体加上了无极悬停的设计，软体上则是加上了3维全向感知系统的新一代演算法。我实际操作给你们看比较清楚。现在是机器人一般把拖布收起来的状态，而当你启动机器人的时候，你看它右边这只拖布盘马上就伸出来了。伸出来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以往不能伸缩的机器人在拖墙壁边缘的时候，总是会留下一整条的缝隙，无法拖到。以前顶多靠扭屁屁解决，而有了伸缩手臂之后，这整条缝隙就可以完整覆盖啦。而科沃斯在说的无极悬停又是什么东西呢？我把拖布盘拆下来给你们看就很清楚了。科沃斯这次在手臂模组上加上了一段弹性调整空间，用简单的方式说，先前其他的伸缩手臂解决方案大多只有伸出来跟收回去2种形态，而科沃斯的无极悬停，所谓的无极就是没有段落的意思，像是折叠手机的无极悬停、平板电脑的无极支架，又或者是相机镜头的无极可变光圈，这些东西都没有段落，你想停在哪就能停在哪。所以说回来，科沃斯的无极悬停机械手臂，就是当它遇到物体边缘的时候，它不需要马上收起来，而是可以慢慢的尽量贴着旋转半径收回来。例如，你看它在面对转角的时候，它就不用停下来，把手臂收起来再转弯，它可以丝滑的收起手臂，并且在旋转90度的时候，同时再把手肘伸出来。现在连拖地都只剩下一小条死区了。但感觉，如果转弯伸出来之后，再稍微倒车后退一下，这个边缘覆盖表现应该又会更好。嘿，想不到吧？就在我们开始做这集节目的时候，科沃斯猝不及防的推出了新版的韧梯。我们接着一测，你看它现在真的改成伸缩贴边之后，再倒车更加贴墙啦，这很可以。这个无极悬停是真的很顺啊！给你们看一个很酷的，在这种办公椅边缘，它可以非常丝滑的转一圈，同时把拖布收回，然后再把拖布马上伸出来，去拖以前拖不到的椅子下面，然后再收起来，转一圈出来，然后再马上把手伸出来。这个真的挺酷的。能这样做的原因是无极模组是有弹性空间的，可以随着物体边缘伸缩，不用怕模组挤压到造成机构异常。不过科沃斯这个方案真正有趣的地方是，有了无极悬停的加入，这只手臂是全程伸出来的，这让 T30 Pro 不只在墙壁边缘，就算是中间椅子的边缘，也可以发挥贴着边缘拖地的功能。在碰到障碍物的时候，也会马上依照物体的形状，把手臂贴着边缘收回去。而全程伸出来，在路径上会不会漏拖呢？当然不会，看我的图就很清楚了。机器人会在往前开的时候，就会先拖好1跟3走道，回来的时候再拖2跟4，达成不漏拖。最后还是讲一下，如果你根本不在意边缘清扫，更求稳的朋友 ，App 里面也有关闭伸缩手臂的选项，它就不会把手手伸出来了。对了，这2组旋转拖布同样可以达到每分钟180转，并且拖地模组也拥有9mm 的拖布抬升功能，所以可以达成先扫后拖的设定。系统也会在遇到地毯的时候，就自动把 PP 的拖地模组抬高，拖完也会把 PP 抬高回家，避免污染干净的区域。接着往下看 ，T30 Pro 的另一个重点就是，这次也采用了在 X2 Combo 吸尘器上面出现的 V 型防缠绕滚刷。我们把主刷拿下来，就可以看到里面有齿梳结构。它的概念很简单，我这边示范一次给大家看就很清楚。当机器人吸入毛发的时候，它还是会稍微缠绕在滚刷上，但是因为有齿梳的设计，它就可以把毛发从滚刷上分离下来。所以机器人在扫地的时候，其实就顺便把头发也都分离下来了。只要机器人滚刷转得够久，毛发就会自动从滚刷上分离下来。这边也简单实测，我们同时把头发喂给 T30 Pro 以及旧款的复合滚刷，可以看到 T30 Pro 这边几乎没有任何毛发残留，而复合滚刷这边则是会缠绕在中间这2个位置。难度更高的地狱测试，等一下也会测，请继续往下看。另外，这组滚刷又有抗静电设计，可以避免灰尘微粒以及毛发附着。此外 ，T30 Pro 也支援了 OK Eco 语音助理的功能，这个真的很好用，尤其买给长辈的朋友，一定要教他们一下。像是你可以跟他说 OK Eco， 请吩咐打扫卧室。好的，请往。又或是你想把底盘拿出来洗，就直接说 OK Eco， 请说出来。
我即将离开基座，请进空基座前方的地板。又或是有客人来，你不想让他继续扫，就直接说 OK 口。我在这里。回家。OK， 返回基座。而这次比较好玩的是 T30 Pro 首次加入了脚触启动功能。只要在 App 开启这个选项，你就可以透过轻轻踢一下机线正面撞板，开始执行清洁任务。此外 ，T30 Pro 机身上也有定点清洁的按钮，你可以把它抱到你想要它打扫的位置，按下按钮，机器人就会进行1.5公尺乘以1.5公尺的区域清洁。接着我们来看基座，这次 T30 Pro 在基座上最大的不同就是科沃斯改成了横向的水箱设计，这个水箱看起来也变得很大呀。虽然说官方数据清水箱4公升，污水箱3.5公升，但经过我们实测，差不多到 Max 这条线的位置可以装4.5公升的水量，比过去的4公升水箱都更大一点。并且这个新的水箱设计也有2个好处，第一个是你现在可以直接从外面就看到还剩下多少水，不用拿起来才能知道。第二个好处是这个新的水箱设计，你只要稍微往上抬，官方是说4公分，水箱就能拿出来了。所以如果你想要塞在柜子里，但是柜子又不是很高，那这台就很适合了。并且你看 T30 Pro 的基座是真的瘦身有感啊，我把上一代的 T20 Omni 在旁边对比，真的小超多。并且过往为了要保留拿水箱的空间，高度至少都要留80公分左右才够。现在就算你抓得很宽裕，我们抓10公分的手部空间，这样整个高度也才60公分。而因为横向设计的水箱比较大，拿到浴室或者厨房水槽也比较好装水。另外也可以额外加装环式银离子模组，实测相容 X2 Omni 的银离子模组。我是建议有预算值得入手，也可以延长异味出现的时间。对了 ，T30 Pro 也有上下水模组可以选择，装上后的高度只有42公分。自动上下水的意思就跟洗衣机一样，干净的水进来，脏的水自动排出去。最近有在装潢的朋友，请一定要记得留水线给机器人，更解放双手哦。另外，这组上下水是前开盖的设计，更换耗材跟清理会更容易。中间这里是自动添加清洁液的地方，另外也可以加装环式银离子，也有过滤毛发及杂质的设计。有环境的朋友一定推荐自动上下水。再来 ，T30 Pro 的基座也有热水洗拖布的功能，并且提升到70度的高温。透过红外线摄影机来看就很清楚，洗完拖布和底座都还热热的。热水洗真的是推荐家里有小孩或是毛小孩的朋友优先选的功能。有趣的是 ，T30 Pro 也内建了55ml 的小水箱在机身内。之所以这么小，就是这个水箱是会在出发前注入热水的，清扫过程中也会持续注入热水，保持拖布湿润，软化地板上的脏物。不过个人感觉热水拖在体感上没有热水洗这么明显的有差，当成附加功能即可。最后一个重点，这次 T30 Pro 的吸力也提升到了惊人的11000帕。这种破万帕的大吸力，主要是用在对付地毯、瓷砖缝隙这种顽固场景。一般家庭其实5-6千帕就很够用了。续航上则是搭配5200毫安时的电池。好，重点讲完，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到我们再度更新的全新15项实测环节。第一关清洁力测试，我们准备了3个家里常见的打扫大魔王，分别是饼干碎屑、瓜子壳以及红豆各10克，总计30克的测试物，分别代表小脏物、长形垃圾以及圆形有重量的垃圾。可以观察机器人是否可以扫起来、吸起来，然后圆形就是扫地机的喷飞大魔王嘛，可以观察边刷会不会把红豆喷飞。好，开始测试。好，测试完成。可以看到，这次 T30 Pro 的边刷比较长，所以多少有颗粒物弹飞的问题。不过因为转速不是很高，所以没有飞太远，后面还有回收的机会。我们来最后称重 ，T30 Pro 原本30克，最后回收达到29.09克，回收比例达到96.96%。这个表现列对于目前榜一 X2 Omni 达到29.73克，所以不要觉得吸力越大就会越干净，滚刷、形状、边刷都是影响项，看实测才是最准的。不过其实 T30 Pro 的11000帕大吸力还是帮了很多忙，回收比例达到95%以上，也是目前扫地机器人第一梯队的表现了。作为参考，过往5000帕的原型机种大约都落在8成到8成5之间的表现，超过9成就已经是一个门槛了。
不过有趣的是，科沃斯在这个场景测试中，系统预设是会自己扫2次的，所以刚刚的 96.96 是扫第1次。如果让它依照标准程序扫完2次的话，就可以回收 29.9 克，回收比例来到超级高的 99.66%。话说，最近越来越多机器人都会自动判断扫2次，肯定是会变干净啦。但是如果以清洁力来说，我们还是会扫1次的表现进行评估，但我们就把结果都提供给大家参考咯。所以说 T30 Pro 的清洁表现达到 96.96%， 表现过关。另外，为了实测这个11000帕的大吸力，我们再加上难度更高的吸力魔王关，专门实测长度 1.89 公分、重量 2.87 克的螺丝吸不吸得起来。一根没有看头，再多来个几根，纯粹为了测试啊！大家在家里面切勿模仿。居然可以！现在连扫地机器人也进入了测螺丝的时代了。第2关，角落清洁测试。我们同样控制了10克的饼干碎屑，平均的铺在角落测试。可以看到 T30 Pro 就是一般的圆形机种表现，角落会有死角。不过前面有说到了 ，T30 Pro 的边刷比较长。经过我们实测，原本10克的饼干屑回来的有 7.25 克。回收比例达到 72.5%， 比一般圆形机种大约60%左右的表现高了一点点。第3关，我们来测清扫时间。这次我们就不分开来测了，把不同组合的结果做成表格，更加一目了然。测试开始。在我们这个场景当中，大多数的机器人大约花费8分钟左右完成清扫，而经过我们实测 ，T30 Pro 在开灯纯扫地之下花费了7分39秒完成扫地。开灯扫加拖之下花费8分55秒，而如果是关灯扫加拖，则花费了9分2秒。可以看到，采用 LDS 加 3D 结构光方案的好处，就是开关灯不太会影响到清扫时间。但是这边同样有个小惊喜，我不是说常态8分钟可以扫完吗？没错 ，T30 Pro 也是8分钟，但这8分钟 T30 Pro 可是扫了2次的表现啊，所以扫1次其实只要4分多钟就能完成。这个清扫速度是非常快的，所以才适合大频数的机器。第4关，头发缠绕测试。这个项目我们也再次改版，我们准备了短发组以及长发组进行测试。但我们的短发其实也不短，设定在40到50公分，长发则设定在70到80公分。每组准备了 0.5 克进行测试。不要小看 0.5 克哦，其实超级多的，平铺完全可以把整个测试空间铺满啊。我们现在测试常规40到50公分的毛发测试，我们把地板整个铺满。经过我们实测，50公分组 T30 Pro 完全没问题，只要它有持续运作，毛发就会慢慢的从滚刷上分离，最终打扫结束时几乎没有毛发残留，50公分组过关。接着来测80公分组的长头发。我们直接把强度拉到最高，测试魔王关，让它稍微打结，直接一次吸走。实测结束，有一部分进到成盒，但是还有一大部分落在滚刷上。不过因为有指数的设计，所以它就是顺顺的一圈，不会整个打结纠缠在一起。这边也示范一下如何清洁。其实跟胶刷的概念相同，你只要稍微用力往旁边推，就整个下来了，是不需要用到剪刀的。B 型滚刷，我觉得拿来对付50公分以下的头发、宠物毛发完全没有问题，足够好用了，比复合式的毛刷好用更多。但是如果长头发很多的话，那就跟胶刷相同，需要定期的把常用的头发推下去丢掉。而 V 型滚刷在体验上其实不像毛刷需要剪刀清洁，我认为反而更偏向进阶版的胶刷，因为缠绕就跟胶刷一样，可以整个推下来，但是比胶刷多了解决短头发缠绕的能力。重点是也不会有胶刷很吵或是刮地板的问题，算是走出了一条蛮酷且实用的解决方案。第5关，障碍物测试。这关就是 T30 Pro 和旗舰机种差异最大的地方了。T30 Pro 采用的是 LDS 加双线 3D 结构光的设计，所以这套方案可以做到不错的避障表现。但是有一个小限制，就是在物体辨识上还是没有视觉方案这么容易做好。像是你想要准确避开宠物便便，对结构光方案就有很大的挑战。我们直接上实测就很清楚了。先看开灯 ，T30 Pro 的清扫策略同样是把边缘扫一圈，画出清扫区域，并且先把大物件的边缘，像是椅子的边缘也都扫一圈，让机械手臂可以先把所有边缘都拖过一次。接着再用公字形路线来扫中间，
经过我们实测，在避障上 T30 Pro 只会避开有风险的物件，像是充电线、延长线都会被辨识出来，并且避开。但是，一般的障碍物，像是画面上的2个玩偶，系统在辨识到是置物之后，却尝试把它推开清扫，符合近期主流算法，不会卡住的娃娃不会刻意避障。另外一点很酷的是，虽然 T30 Pro 没有镜头，但是它居然成功避开便便了，完美的在便便的旁边转了一圈。但是它贴得很近，如果是真的便便，我应该会看得惊心胆跳啊！但是最后看到这个完美的拖地绕了一圈，还是蛮强的。那虽然说纯结构光在辨识便便上很难，科沃斯 App 里面也没有写出这个功能，官方页面上也没有宣传，但是其实他们还是有在做的，感觉更像是保险的存在，能救一个是一个。但用结构光辨识便便是真的有难度啦，连视觉都很容易失误了。我觉得各家的便便侦测就是当成应急方案就好了，不要完全相信任何一家。第6关避障，我们关灯再测一次。喜欢看红外线画面的朋友，这个环节也可以一起来观察 T30 Pro 的 LTS 和 3D 结构光，还有侧边的感应模组的运作表现。基本上路线与辨识行为跟开灯完全相同。这套方案的好处就是开关灯基本上不太会影响到它运作，因为红外本身就是不需要外部光源的。所以从结果上可以看到 ，T30 Pro 的避障与开灯完全相同，便便和线材这种有风险的东西都会避开，但是玩偶它同样会去推开清扫。第7关，我们来实测拖地的魔王关。这种风干好几天的酱油渍 ，T30 Pro 也是 OK 没问题的。科沃斯的旋转拖布也是很成熟了，基本上不用担心。不过感觉 T30 Pro 的下压表现没有 X2 Omni 那么强，可能是伸缩结构多少有些影响。这边加测基座洗拖布的噪音落在60分贝左右，抽水68分贝，抽水时的声音有些略大，算是 OK 可接受的表现。第8关噪音测试，我们说过，只管犀利不管噪音的设计就是在耍流氓。这边直接上表格 ，T30 Pro 总共有4档，在静音下可以达到57分贝左右，开到第4档超强，则是会达到69分贝，11000帕真的猛啊！但是声音也是真的有感，日常即使开标准就非常够用了。然后开启地毯增压，也就是上到地毯的时候，自动把吸力开到最大。您平常如果开到最强，也不会干净多少，但是会非常伤电池。第9关续航，我们新版的机器人测试了统一标准，同样的空间连续清扫可以连续扫拖大约27次，也就是可以达到180分钟以上的清扫时间，非常适合大坪数需求的朋友。第10关充电测试 ，T30 Pro 从15%开始充电，大约耗时4小时8分钟完全充满，以扫地机器人来说，速度算是比较快的了。第11关拖布清洁测试。我们直接测魔王关，我们把拖布泡在酱油加酱油膏的污水当中，这是 before 原本干净的拖布，接着是 after 脏掉的拖布，接着我们让机器人用70度的热水清洗，结果出炉，大家就直接看图，结果也 OK。第12关基座集成测试。我们一样30克的混合杂物，加上塞满半满的狗毛，开始集成。来看结果 ，T30 Pro 这种长形的成盒，在远离风道口的角落就会有死角，毛发灰尘都 OK 可以带走，但是比较重的颗粒物无法一次洗干净。但是也不用太担心啦，一来是一般家庭不会有这么满的机会，二来是下次你启动机器人的时候，成盒里面的颗粒物位置会重新分配。实测就很清楚了，我们让它扫个30秒，然后再次让它回家。开始集成，你看这次就几乎都空了，吹毛求疵的话，这边还是有个几颗，但是这个集成表现明显没有 X2 Omni 那个短板成盒表现来得更好。这边也加测集成时的噪音让大家参考。第13关地毯 App 我们选择自适应策略，当机器人遇到短毛地毯的时候，屁股的模组就会自动抬高 ，OK。中长毛地毯也 OK 被抬升。接着测长毛地毯，你看它辨识到了。
长毛地毯它就不会硬上去，就会在边缘绕。另外，如果你希望它完全不要上地毯，那也 OK， 系统选择避开地毯即可，它就都不会上到地毯了。另外，如果你的地垫是可以脱湿的，你也可以选择忽略地毯，它就会照常在上面拖地。第14关越障测试 ，T30 Pro 官方标示的越障高度为20 mm， 直接上实测。T30 Pro 1公分的坎 OK， 我们稍微超标测2.1公分的坎。其实也可以过去，没问题，闯关成功，并且我们是装着拖布一起测试的，表现也 OK。最后的最后一关，我们来测卡机线大魔王，也就是 IKEA 躺椅。没有卡住，过关。好，15项测试结束。整体来说，印象最深的3点，第一就是无极悬停的机械手臂真的非常丝滑，在墙角边缘转一圈的那个画面真的很舒服。第二就是 V 型滚刷，它用起来更像是进阶版的胶刷，50公分以下，只要让它持续运作，毛发就会被它慢慢的分离下来。70公分会有缠绕可能，但是也跟胶刷类似，往旁边推就落下来了，但是改善了纯胶刷的噪音和刮地板的问题。第3个印象深刻的点会是11000帕的大吸力，以及70度热水洗，在这个价位带是真的有成立。不过 CP 值高是 CP 值高，但肯定跟旗舰还是有差异的，不足的地方还是有。我觉得这一台比较明显的差异还是避障。LDS 虽然可以做到物体辨识，但是因为方案特性的关系，它无法做到跟旗舰机种一样的避障策略。像是之前的 S2 Omni 我们就有测过，你突然在机器人前面丢东西，它就会像自动驾驶一样马上转弯避开。而 T30 Pro 对于环境的探索则是需要依靠碰撞感知的，无法做到几乎无碰撞，这点是跟旗舰的唯一差别。但避开电线这种基本的操作当然也是没问题的。另外 T30 Pro 这次也应用上了新的路径演算法，它会推开玩偶清洁。有一段时间，机器人为了展示自己的避障很强，很追求什么都不要碰到。但是后来大家都发现，这种过度追求避障的算法，如果前面的路太窄，或是有一坨卫生纸，那机器人就过不了了。所以现在各家都陆续加上了判定机制，什么可以碰，什么不可以碰。我目前观察下来，推开玩偶也慢慢变成常规操作了。总之 ，T30 Pro 最大的亮点，终究还是非常有诚意的开价。只要你的预算达到15000以上，基本上都推荐直上 T30 Pro。至少到此时此刻为止，真的还没有其他硬体更有料的选择。当然，如果之后有的话，继续追踪帮你的机器人测试系列，我们会持续更新。最后的时间带大家看一下 App 功能的重点。这次在主选单上就可以看到全屋、选区，例如选卧室 A、卧室 B、画区，也就是你可以手动框你要打扫的范围，以及自定4种模式。你也可以直接打开这个 AI 的按钮，就是智慧托管，让 AI 智慧判断，自动调整清洁模式和次数。拉上来，这里可以切换纯扫、纯拖、边扫边拖，以及先扫后拖4种选项。拖地总共有3档水量可以调整。建议从最低的开始，不够再慢慢往上加，比较不会有水痕。如果你坪数不大，想要拖地最干净，清扫次数选2次，然后把路径改成精细，这样就可以画出非常疗愈漂亮的10字方格。心灵干净程度也会加10分。吸力有4档，一般选标准即可。然后到地毯策略，选开启地毯增压即可。1楼住家可以选到第3档。提座功能，热水清洗记得打开。但如果会拖厨房地板上有粉的话，那就斟酌开启，怕会勾芡啊。这里有节水和深度2档可以调整，日常用节水即可。如果是宠物家庭，狗狗有脚臭的话，请务必选深度，会更干净。并且 T30 Pro 也加入了可以暂停以及打断洗拖布的功能，但无法打断甩干拖布的时间。下面会有进度条显示拖布的进度。基座同样出现热风烘干，可以在2到4小时当中进行调整。实测夏天3小时一定干，冬天或是比较潮湿，建议4个小时。基座底盘可以整个拿出来，定期冲一下就 OK 了。坪数大的朋友 ，App 里面也有断点虚扫的功能，最低15%电量时，机器人就会回家充电。接着充满之后，机器人就会自动出发，继续把剩下的地方清扫完成。机身共有自动和智慧2档，一般家庭选自动即可。有宠物会有很多毛的家庭，请把集成频率改成智慧，这样每次回去它都会把成盒清空。另外，建议大家可以在 App 里面打开智慧复拖的功能。如果系统在机座洗拖布的时候发现水很脏，就会把拖布洗干净后，再去那个房间重复拖一次。所以不是依靠地板脏不脏判断了，而是依靠拖布脏污程度判断。
不过这个功能只会在智慧托管之下执行。地图功能上，最多可以记3张地图。同样提醒大家，第一次建图时家里要稍微整理一下，地板不要有一堆障碍物，然后把门打开，地图准确度才会高。但是不用把家具抬起来这种过多的操作反而会不准。然后第一次清扫会比较慢是正常的，因为它在疯狂探索。在地图建立完成之后，你就可以在地图上加入禁区、分割空间，或是合并空间。然后你可以帮每个房间命名，之后就可以透过 OK 口去清扫不同房间了。但 T30 Pro 没有锁图功能，只能依靠系统智慧辨识切换。最后的最后，机器人的尺寸我也直接帮大家量好，打出来在这里。我都帮大家多抓1公分左右的公差，要做柜子的可以直接参考就好。好，节目也来到了尾声，又是一则万字的超长扫地机器人评测啦，希望大家也看得开心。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了，这集我们尽可能在有限的时间中实测最多的内容。如果还有任何问题，都欢迎在底下留言一起讨论咯。也记得加入帮你扫地机器人社团，有任何选购上的问题，想要知道的问题，都欢迎在上面一起讨论啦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帮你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帮你 AI 小助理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。